年操节大旺，91岁去天堂。年操大旺出世间，丰富人生多灿烂，出老励志的人生，听我讲给各位听。红塔帝国巅峰期，最牛红塔山玉溪，留下时代的烙印，催人努力和奋进。出老挥汗18年，宝贵财富后人传。耄耋之年再出征，二次创业不轻松，直奔荒山再出城，精益求精来秉承，成为励志的象征，故事留给后人听。再次功成和名就，按说人生已足够，起于尘埃登巅峰，依然淡定和从容，传奇燕王到成王，续写人生的辉煌。出老怀揣酿酒梦，可怜年老患疾病，齐天家和登基了，留下妻子人一个。出老妻子马定芬，出酒酿造高标准。人员出老酿酒梦，马老意志很坚定。茅台教父季克良，马老请他来帮忙。白酒专家任中介，曾经任职无良业。洋河酒厂梁邦昌，也都请来把忙帮。众多专家来聚会，脚踏实地去面对，保证出酒的纯正，发挥很大的作用。工匠精神来发扬，要把质量放心上，出酒味美和甘醇，匠心独运的精神。酱香柔润和细腻，回味醇厚记心里，清香纯甜又柔和，堪称酿酒界楷模。入口绵，落口甜，饮后余香让人馋，色清透明的出酒，香气浓郁最可口。王母娘娘也听闻，驾起祥云下凡尘。王母娘娘下凡间，一杯出酒全都干，一杯出酒不解馋，她把一瓶都喝完。连说出酒好好好，天宫之上都难找。明年举行蟠桃会，一定要把出酒备。这出酒真不错，招待南北天下客，喝出酒好生活。恁这个孩子考大学，考上大学进北京，出国当一个留学生。这出酒真不赖，一瓶1800块，1800买好酒，幸福生活天天有。甜酒甜，辣酒辣，出酒最牛顶呱呱。恁搞推销谈生意，一定要把出酒提。你要走亲和访友，欢迎大家喝出酒，那个喝出酒。农民就是累，农民就是累，地球人都知道我做人很狼狈。金钱是玫瑰，是带刺的蓓蕾，让人尝尽缺失的苦水。农民就是累，农民就是累，全世界都知道你赚钱很疲惫，用你的汗水来换真和美。农民受苦受累，谁安慰？谁安慰？